心贤士及各位所望善知识。我们继续来了解灶台和灶位的关系。在22年前我到澳洲去那里弘法的时候，谈到灶台冲冰箱的问题。若是灶台冲冰箱，煮饭的家庭主妇一定腰酸背痛，肾会出问题。当时我们一位侨胞是台南的望族，就听到我这么讲了，恍然大悟。他要移民澳洲的时候，他就买了一台大冰箱。这大冰箱呢，要给他妈妈煮饭比较方便。那这就是这个形状。灶台在这里，它大冰箱，刚好在这边煮。这个前面呼呼呼的一直在动，就朱雀。这里在煮饭，腰背后呼呼呼的，是伤腰、伤肾、伤头脑。所以他才想到，他妈妈就是这样，原来是孝顺妈妈，结果变成不孝，这个情况很多，所以他就回来了，之后赶快把冰箱移走，冰箱移到旁边去，不要冲着灶台，也不要冲着灶位。这样来就会平安了。而且他妈妈一直咳嗽，他出去7年，咳嗽7年，回来他就把他移开了之后，2、3天他妈妈也不咳，腰也不酸了，所以这一位我们的侨胞就跟师傅说：“师傅对不起妈妈，情况是怎么样的？讲给我听。灶台前面对着冰箱，非常的灵验。所以他回来之后，到朋友家，在澳洲朋友家，他一定去看他的灶台前面是不是对着冰箱。凡是对着冰箱，第一咳嗽，第二年轻人会流产，第三心脏会不好，腰不好，人家称呼他赵魏先生。所以这个所以利人利天功德无量所以希望各位同学注意，灶台不可与冰箱对冲，冷热不合，这是不平安的象征，而且了了分明，各位要注意。